着天下之事，分久必合，合久必分。打一统结束之后，便是纷繁的乱世，也许生灵涂炭，也许灵光一现。大鱼茶馆之话说南北朝正在播出。本节目内容改编自陈宪著作《悠悠南北朝》，该书籍已经由重庆出版社出版发行，电子精校版可在豆瓣图书购买收藏。不曾清贫难成人，不经打击老天真。自古英雄出炼狱，从来富贵入凡尘。醉生梦死谁成器，拓马长枪顶乾坤。挥军千里山河在，李明扬威传后人。给您续上一杯茶，我慢慢的说，您细细的品，听大鱼话说南北朝。除了咱们广播直播以外啊，我们还在喜马拉雅独家网络发布。各位呢，可以登录喜马拉雅手机和电脑客户端，搜索大宇茶馆，选择收听。上期节目咱们说到哪儿啊？咱们说到犯上作乱，侯景围攻台城，久攻不下，形势出现转机。形势在这时候出现了小小的转机，什么情况呢？叛军久攻不下呀，内部有所松动，侯景呢捉住了良将陈豨，就把他呢交给了大将范陶棒囚禁了。哎，结果呢这陈豨呢就劝说范陶棒杀掉侯景的部将，向台上投降得了。结果这范陶棒被说服了，哎，就派他连夜进城请降。梁武帝一听这消息特别高兴啊，好像有请降的，我还不乐意吗？快来快来，是不是？哎，就这么着呢，陈豨呢，哎，就进了城，请了降。梁武帝很高兴，特赐银圈，说答应事成之后啊，封范陶棒为河南王啊，赞统侯这个都统侯景部众。梁武帝受降已经成习惯了，但是太子萧纲呢，却被侯景给弄怕了，死也不信这是真的。不愿执行梁武帝的命令，他召集大臣们商议。哎，朱毅等人就说了，说范陶棒投降不会是假的，范陶棒一投降啊，侯景必然慌乱，我军趁机进击啊，哎，可获全胜。萧纲不乐意，摇头，不行不行，台城只需坚守待援，何愁侯景不平？此乃万全之策，如若开门接纳范陶棒，万一有棒，哎，有变的话呢，后悔莫及，此事关系重大，还得从长计议啊。大家磨磨唧唧啊，商量了半天也没个结果。范陶棒怕萧纲呢有顾虑，又派陈豨来说，说我呀就带500人，一到城门我们全体脱下甲胄来，请求朝里开门放行，事成之后我保管擒住侯景。范陶棒这话语很恳切很详尽了吧，但是萧纲就越来越起疑了，不做回应，就这么一磨蹭，范陶棒被部下给告发了，侯景将范陶棒和陈豨一并杀死。好不容易有翻盘的机会，哎，让萧纲生生的就这么着给断送了。梁武帝不断相信侯景，乃至引狼入室，太子萧纲不断怀疑范陶棒，却错失良机，命运给萧家父子开了一多大的玩笑。萧纲在城中坚守待援，各地秦王的军队也的确没闲着，先前北上的昭陵王萧伦等人呢，在钟离得到侯景渡江的情报之后呢，改变行军路线，驰援健康。另外呢，湘东王萧绎啊，还有这个河东王萧玉啊，还有岳阳王萧睿啊，等等等等，哎，这个南平王萧克啊，当阳公萧大新都从各地呢，驻地啊派兵过来秦王来了啊，这秦王的部队呢，也逐渐的就这么着多起来了。各路良军行进不一，侯景啊也正好乐得高兴，为什么呢？他可以各个击破呀。萧伦先众人一步赶到，侯景率军迎击，萧伦听从部将赵伯超，避开侯景主力，抢占蒋山有利地形，侯景扑了个空，回身再打蒋山进攻不利，就用诈败诱敌的计策，命令部队后撤。萧伦的部将萧俊不安分，领兵急追，侯景反身还击，打了萧俊一措手不及，萧俊大败。侯景啊乘胜猛攻，梁军全面溃败，萧伦收拾了800残兵败将，哎，落荒而逃。萧伦走了以后呢，鄱阳王萧范的世子萧嗣与湘东王萧绎的世子萧方等啊，还有呢这个衡州刺史韦灿啊，江州刺史当阳公萧大新，司州刺史柳仲礼，西豫州刺史裴之高，宣猛将军李孝钦，
南陵太守陈文彻等等这些个军队呢，先后来到了建康周围，总兵力不少啊，20万。萧这个韦灿呢，是韦睿的长子韦放之子，啊，颇有名望。在他的建议之下，众人推举他的表弟柳仲礼为大都督，统领各路援军。如果梁军能够万众一心，同仇敌忾，合围建康，20万打侯景10万乌合之众，那么侯景的处境很危险。可是天时啊，又一次帮助了侯景。梁军进逼朱雀衡，天降大雾，韦灿的队伍走迷了路，侯景望见率精锐进攻，韦灿与儿子兄弟力战不敌，英勇战死。表哥韦灿出了事，正在吃饭的表弟柳仲礼放下碗筷披盔戴甲领兵前往营救，两军相交，柳仲礼大破侯景军，斩首数百，眼看着将侯景置于死地了。侯景手下大将这波人杀到，从身后砍中柳仲礼的肩膀，众将拼死，这算是救出了柳仲礼。此战以后，柳仲礼就患上了严重的恐景症了，再也不敢出战侯景了。秦王的20万梁军不思进取，转而内斗起来。萧伦队又被打散以后，也带着残部跟着柳仲礼混。柳仲礼对待众将傲慢无礼，萧伦本来就是一浑人，屈居柳仲礼之下，十分的不服，有事没事总找他不愉快。同为宗室的临城公萧大连和这个永安侯萧雀也不团结，彼此猜忌，明争暗斗。当然梁军行动也有一致的时候，但是呢，不是对付侯景的时候，而是对付建康附近老百姓的时候。侯景抢了老百姓的粮食，造成了江东大饥荒，搅和着幸下活下来的人呢，听说官兵来了，携老扶幼前去迎接，结果被梁军抢成了赤品，啊，本来可能还有点硬通货，结果全给抢了。城外的援军屡屡失利，城里的日子更不好过。大将杨侃英积劳成疾，撒手人寰，时年54岁，台城的一根支柱就此倒下。一个月之后，太清三年正月，公元549年，梁武帝的知心人朱毅也驾鹤仙去，整座台城弥漫着一片恐怖的气氛。梁武帝啊，坐困台城之内是生不如死。生不如死这个词儿用在这时候梁武帝身上是再也合适不过了。作为一个在南北朝乱世活了80多年的老人，梁武帝活过了刘宋南齐的寿命，甚至活过了宋齐两朝加一起的寿命。与他同时代的人，你不管是兄弟朋友亦或对手，早已经离他远去了。他是名副其实的孤家寡人了，是上个时代乃至上上个时代的标志性建筑，也该舍了。然而呢，梁武帝或许愿意坦然面对死亡的现实，但是他又怎么愿意坦然面对眼下的困境呢？他怎么愿意面对可能来临的悲惨而屈辱的死法呢？一代开国皇帝拥有过显赫的文治武功，现在难道真的要可悲甚至滑稽的死在一副豺狼模样的跛足桀人之手吗？就在绝望的梁武帝对人生进行最后一次认真思考的时候，侯景主动遣使请贺了。为什么呀？侯景攻不下台城，粮草紧缺，来自长江上游的梁军不断聚集建康城外，形势不妙。王伟向侯景进计，台城一时难克，援兵日益增多，我军粮草断绝，不如你假称求和，暂缓情势，趁着求和援兵不敢乱动之际，把东府城的储粮搬入十字城，然后休整兵马，修理器械，待守军懈怠，一举可夺台城。侯景很赞成这个缓兵之计啊，派部将任约啊和于子越呢进城上表求和。太子萧纲拿着两个选项摆在梁武帝的面前，梁武帝啊吼得很牛气，和不如死。梁武帝是真发狠了啊，他活够本了，他不怕死。可是其他人可不这么想啊，萧纲竭力的劝他，哎呀，侯景围城已久，援军裹足不战，不如先同意和谈再做打算。梁武帝低头不语，沉吟半晌，丢给萧纲一句很耐人寻味的话，你自己看着办吧，莫让后人取笑啊。萧纲当初那么坚决的拒绝范陶棒的真降，可如今却无比积极的接受侯景的假降，脑子也真是秀逗了。他可能是看出梁武帝快死了，想通过议和维护他自身的利益，自要侯景能退兵，他宁可答应任何条件，因为他是太子。梁武帝如果自然死亡，他就是理所当然的皇位继承人。如果梁武帝死在侯景手里，他的下场当然不可能好，侯景不会让他好，城外翘首相望的兄弟子侄们也不会让他好。
侯景没想到萧刚这么爽快就答应了议和，感觉应当再多吸几口血，索性狮子大开口，附加两项条款：一要梁国割长江以西的南域，就是今天安徽寿县；西域今天河南西县，还有河，今天安徽的合肥啊。然后呢，光今天河南光陕四州给他做封地；二要萧刚送嫡长子，也就是未来的长子萧大器出城做人质。萧刚没有大的意见，只是把萧大器换成了三子石成功萧大款啊，这名也有意思啊，萧大款送往城外，双方各派代表在台城以西歃血为盟。蒙蔽侯景以船只没有准备好为由，继续包围台城，耍赖不走。南康王萧惠礼、湘潭侯萧退等人呢，领军3万进驻城北江上的进驻城北江上啊。侯景担心他们顺江而上，于己不利，于是呢上书朝廷说，不行啊，既然咱们已经和了你啊，就应该把那个啊马王洲那一块这部队给撤走吧，北面的那些军队聚集到秦淮河的南岸吧，好不好，不能阻断我北退的这北渡的退路啊。过了5天又上书说，高澄已经取得淮南的寿阳、钟离，封地一时去不了了，请求向朝廷借江北的广陵、乔州两地暂作歇脚，并且要求从下游的京口渡江。萧刚指望着侯景早点撤走啊，二话没说批准了所有条件。援军听从台城的命令啊，全部集结到了秦淮河的南岸。萧伦的儿子永安侯萧确忍不住这口恶气啊，与赵伯超的儿子赵维芳两个跳到营栅前面，向侯景喊话说，告诉你，天子与你盟约了，我却早晚要把你抓起来。侯景忌惮萧确骁勇善战，又向城内要求把萧确和赵维芳召进城去，这是最后条件了啊。哎呦，萧刚又答应了，命两人入城受供啊。萧雀不愿进城，并且说了侯景要撤走却不解围，其用意可见，把我招进去没看出什么好来。旁人都劝他这是圣旨不可违抗，萧雀不听。老爹萧伦发火了，对赵不超说了，你给我把他杀，来来来把他杀，给我带人头进城。萧伦慌了一世，有个如此明事理的儿子倒也是难得。赵不超拔刀威逼萧雀，赵不超认得君侯，我的刀可不认得啊。萧雀无奈，这没办法，挥泪进了城。就这么着，侯景不停地增加条件，台城外的长围又维持了半个多月。半个多月中，叛军将东部城的粮草全数顺利运进了石头城。缓兵之计得逞，侯景当下翻脸，向城内上表，宣布梁武帝的十大过失，分百道向台城发动新一轮的攻击。梁武帝是又残又气，大骂侯景背盟，号令全城反击。可是台城长期被困，供应奇缺，瘟疫流行，连梁武帝也被逼几十年如一日的婚戒呀，破了这婚戒了，吃起了萧伦派人献来的鸡蛋呢。城中守兵不足4000，捕鼠杀马为食，患病者越来越多，毫无还手之力，唯一的希望就是城外的援军。可是城外各军打定了主意，我就不做这出头鸟。萧俊鼓动萧伦，兵分三路相救，萧伦不理。既然王公们如此态度，名义上的大都督刘仲礼呢，更知道该怎么做了，索性招揽小姐饮酒作乐，得罪方休，我管你呢。刘仲礼的父亲刘金在台城里指挥城防，本来还盼着儿子来救他，现在一看没动静，刘金急了，登上城楼喊，儿啊，你的君主和你的父亲遭逢大难，你不竭力来救，你还是个人吗？叫了半天，刘仲礼躲在营中不答话。刘金回这个梁武帝说，陛下有昭陵王，臣有仲礼，两个儿子都是不忠不孝，怎么对付得了侯景啊？不几天以后，后城里出了内奸，萧伦的世子萧坚镇守台城正南太阳门，大敌当前呢，终日只知饮酒赌博。这个将官有功啊，他不奖励，士兵生病呢也不抚恤，手下将士无不愤慨。这个时候叔佐董勋啊和熊贪朗呢趁夜就打开城门了，哎，把侯景军迎入城中，杀了萧坚。萧雀在城楼上奋战不止，由小门逃入宫内报信。台城在固守了136天之后终于被攻陷。梁武帝是刚刚睡下，萧雀什么也不顾了，就往里冲，边跑边喊，台城已被攻陷。梁武帝躺在床上一动不动地问，还可以再打吗？萧雀摇头，人心涣散，打不了了。梁武帝蔚然一叹呢，留下了那句流传千古的名言呢，自我得之，自我失之，亦复何恨呢？
梁武帝一定想起了48年前那个冬夜，身为南齐雍州刺史的他率军攻克台城的场景。天道无常，物是人非，到这个份儿上，梁武帝终于想通了，他终于看清了梁国的根本弊病。所谓的侯景乱梁只是表象，他梁武帝才是乱梁的罪魁祸首啊。梁武帝这一生既有雄才大略，又有疏懒昏庸，他以佛教修身却失于偏激，他以慈爱齐家却失于溺爱。而在治国方面，他不能体恤百姓和士兵，身为君王处事常常有失公允，以至于在维护皇室贵族利益的同时，严重损害了国家社稷的利益。后世有人同情梁武帝，认为导致侯景之乱的主要责任在于侯景反复无常，不讲礼义廉耻。说实在的，战场上讲什么礼义廉耻，这没能抓住问题的关键。天下的混乱，强者为王，没有人天生应当为人效忠，也没有人天生就应当称王称帝。梁武帝自己不也夺了南齐的江山吗？为什么侯景在高欢手底下不敢反，在高澄手底下反不成，怎么在宇文泰那里更是让人一口吞了个饱，到梁武帝你这儿他就敢于大反特反，还一反就成了呢？我们再换个角度考虑，即便没有侯景之乱，以梁武帝末年的梁国颓势，谁能保证不会有马景之乱、牛景之乱呢？建康城不是纸糊的，只靠侯景的乌合之众是攻不克的。侯景攻入外城是因为萧正德，攻入台城是因为萧坚。侯景一围数月直到攻克台城，更是因为城外诸路援军不作为的结果。正是梁武帝的一整套修身齐家治国的方略，导致了皇室成员的所作所为，又是这些权贵们的所作所为，导致了侯景攻克台城，俘虏了曾经的英雄梁武帝。但是梁武帝毕竟是梁武帝，灾难降临时他不怨天尤人，而是勇敢地承认了这是自己造成的后果。虽然这种事后的责任承担无法弥补过去的失误，也无法挽回事态的发展，甚至有种耻辱与悲怆，但是呢，却展示了梁武帝的气魄与睿智。仅凭这一点，他依然可以成为英雄。侯景攻下台城以后，派萧大款向城外下诏，解散各路援军，已无战心的援军是一哄而散。萧伦、萧大连、萧方等、萧四、萧退等人的外地军马分别返还本镇，留下柳仲礼、杨牙人、王僧辩、赵伯超等开营投降。侯景胁迫梁武帝和太子萧纲，号令柳仲礼等一班将领，其事业算是达到了顶峰。侯景作为北朝名将，长期追随高欢，眼看着高欢携天子领诸侯成就霸业，如今他也算做了一个南朝版的高欢。出入台城时，侯景就接受了梁武帝的召见，所谓的啊都打上引号。《资治通鉴》把两人之间的对话与神情描写的是淋漓尽致啊。梁武帝神色不变，先问侯景，你在军中时日已久，很辛苦吧？侯景不敢仰视，汗流满面。梁武帝又问，你是河州人士，老婆孩子还在北方吗？侯景沉默不答，样子很不自然。大将任约替他回答，侯景的老婆孩子都被高澄杀了，如今是孑然一身归附陛下。梁武帝又问，你当初渡江时有多少人呢？侯景答1000人。梁武帝再问，为台城的时候有多少人呢？侯景再答10万人。梁武帝最后问，现在有多少人呢？侯景最后答，普天之下全是我的人。梁武帝低头不言语了。梁武帝一上来还想摆摆君主的架子，以询问的口吻与侯景拉家常，可是没能控制好局面，提的问题尽在戳侯景的痛处，勾起了侯景对梁武帝的仇恨。反观侯景，一上来慑于天威，战战兢兢不敢答话，自信心几乎落得冰点，但当梁武帝询问他来梁国之后的发展时，正好顺着问话的思路一步步走下去，重新拾回自信。对话结束，梁武帝垂头丧气，侯景不可一世啊。侯景不想再见梁武帝，把他软禁在宫中，逐渐怠慢。梁武帝忧愤成疾，不能尽善。太清3年5月，公元549年，多日水米未进的梁武帝在静居殿走到了生命的最后一刻。因为口中发苦，他喊人索要蜂蜜，空空大殿只闻回声，无人应答。可怜的老人连呼两声，呵呵，抛却了曾让他风光无限又让他悲恨交加的万丈红尘，
寻找他的极乐世界去了。这一年梁武帝86岁，侯景饿死了梁武帝，立太子孝纲继位，是为梁太宗简文帝。起先立的那位临时皇帝萧正德，早在台城攻破之日就被侯景废为侍中大司马。萧正德是又气又冤呐，觉得自己马前马后出工出力，到头来被侯景给卖了，怎么想怎么不平，便给鄱阳王萧范写密信请兵入城。密信被侯景截获，没说的一条绳索送萧正德上了西天。萧正德以为会拦路抢劫杀人放火就叫狠了，哪知道连侯景一根头发丝儿他都没敢上。那么南梁的这些个名将们又将魂归何处呢？欲知后事如何，且听下回分解。